我刚醒来，看到灰烬会尘埃，我擦干了我的眉头，然后流汗我的生锈，我吸入了那个化学物。我正闯入，在塑造，然后登上便于巴士离开。这就是那个世界末日。我正醒来，我看到的胡同里，足以让我的系统爆炸。欢迎来到新时代，来到新时代，欢迎来到新时代，来到新时代。我带有放射性，我带有放射性。我带有放射性，带有放射性。